绝美百万视野，居高临下，超大超舒适的客厅，最浪漫的落地薄纱窗。今天开箱台中超人气的商旅饭店 GoGo Hotel 富盛商旅。太卡后矮黑梅森，超贴心的租车，出门旅游超方便。今天梅森入住的是拥有特大落地窗，空间非常舒适，有点微豪华的感觉哦。拉开窗帘更是一片蓝天，阳光透过薄纱，整体的氛围感非常的好。不论是出差办公还是旅游放松，都超级有 feel。梅森常常工作奔波，能有这么舒服的空间，对于身心灵都是种享受。再来，听说这间是商务客的最爱哦，整体的采光度非常的好，还有一个窗边的小客厅，拉开窗帘看学校。再来就是本馆最大最豪华的 VIP 房型，大浴缸、大浴室、360度旋转大电视， VIP 就是给你大大大的享受哦，还可以用遥控当滑鼠，超酷的。最美的还是这个超大的环境视野哦，木质调风格的雅致 VIP 房型也是不错的选择哦。好了，你们在看什么？准备吃饭了。富盛的餐厅非常的宽敞哦，提供的餐点种类也非常的齐全，西式、中式、水果沙拉、甜点，每天早上都能给你吃得饱饱，元气满满。想知道梅森为何如此开心吗？阳光为何如此明媚？就来富盛感受吧。